今天给哥看两副 Limber， 这两副呢啊都是我们店顾客的一个 Limber， 就很巧的就是呢，这两个顾客呢都是一定下去啊，把这个眼镜压成这个样子，这一副腿是朝上的啊，这一副腿呢是朝下的。再给各位拍个近景呢，看一下这个腿呢就已经打不开了，只能到这个地步。另外这其实也差不太多啊。那么反正呢，今天呢就是给各位演示一下呢，我们对这种变形这么严重的 Limber 怎么样去进行一个维修。啊，同时呢把这个眼镜所有的部分清理一下，同时更换鼻托，还有防爆丝，标准的一套流程走下来，这样子给各位展示一下。那肯定会有人问，哎呀，变形这么严重还调得回来吗？为什么不直接返厂？很简单，返厂第一时间就至少是3个礼拜到4个礼拜，而且呢变形这么严重，官方是可以给你调整的，但是呢官方调整的情况下呢是有大概率会收费的，大概说几百块钱吧，啊，具体我给忘了，上一次好像是收300到500左右，具体我到时候得翻一下邮件了。那同样的，官方虽然也可以给你做调整，不一定呢就能调整到特别到位啊，因为毕竟是我们线下店的顾客嘛。那我们到时候可以面对面做一些微调。好了，话不多说，那马上开始来进行操作吧。虽然呢还是花了点时间呢，但是一顿操作下来呢，还是把这两副眼镜呢啊，基本上都调整的完好如初了啊。除了镜面上有些划痕之外呢，这个确实我们没有办法。但现在这个镜架正常佩戴，包括日常使用呢，已经不会有任何问题了。但是唯独呢，就剩下鼻托这个位置还没有调，因为这两个顾客呢都是我们门店线下的客人。那关于鼻托部分，就只能等他们来我店里再进行微调了。那么其实以上这些操作呢，哎，你说难它并不难，说简单呢它也不简单。但凡是呢有花一些时间跟精力在研究 Limber 的授权的门店呢，它都能给你提供这样的专业服务的。记住啊，不要凡事遇到任何问题呢就返厂。其实我就动不动就把这个锅甩给官方啊，门店不去进行提供任何的一些售后服务保障的话，在我看来是一个很不负责任的一个行为。加上这两年呢，其实Limber 的授权店可以说是越来越多，所以呢从我个人来看，目前有 90% 的所谓的 Limber 授权店其实也都不具备这样子一个比较专业的一个基础知识的。所以各位啊，但凡你喜欢 Limber 这个品牌，选择授权店一定要选择有专业经验的授权店。好了，那么今天视频内容呢分享就到这里，想了解更多高端小众眼镜记得关注我哟，你的需求我的追求，我是有温度有态度的视线眼镜专业人先生，我们下期视频再见，拜拜。